注意哦，注意哦！阿哥，阿哥，我讲的啊，你是往顶来讲，家己仔就好嘞。哦。我是广播电台主持人李杰，真欢喜今晡日又留听众朋友在空中打在鼓了。在今晡日嘅节目当中，李杰爱留大家向下来听呀，到民国60-70年代非常好听嘅歌曲，其中没有几首当打上嘅歌手嘅。在出过一种唱片后，就冇再出第二种诶。也当中有一位安利花莲人，其实出过一种唱片，按到结尾年。笑一笑，笑下停。世間嘅一切就愛落去，變得微笑。俺喺度講講。來將我嘅人喺我嘅老妹縫縫，本身佢愛隻嘅人唔係我，喺我嘅貴人就第29嘅阿爸，唔過佢有19咧，我個部長推佢來亞洲社，冇辦法去上課，俺用咗並唔係為到佢，係為到縫縫啦阿婆。唔上班嘅我就過得很辛苦。好了好了，下来下来，2000了2000了。哦。哈哈哈。辛苦了，你有没有要迟到啊？昨晚硬爭要400元啊，聽年都要800元啊。24號誒，我要乜嘅800啊？我有冇做到比價條少？要不要随便你了，要不是看你家可怜了，我早就找人顶替你爸了，还会在这边听你啰嗦啊？刚才阿嫂说你啦，你冇去啦？嫌少哦，就不要来了，我会找别人来，要不要？回去告诉你爸，再不来就不要来了。阿哥，阿哥，阿哥，你偷给钱了？阿哥，刚下公叫阿嫂正经东法，等安泰办理快呀，就唔会再有人欺负安你嘞。你啦。3、2、1、3、
一笑。野树的园里迄个素菜，很多桥的名。迄顺顶太准桥搞的几摆物件去贴面膜，跳摆迄倒野拄迄路嘛，流吹声嘛。叫一摆，拍手机，笑一摆，他无嘛袂变舞。阿爸，好起来，我做饭嘞。阿爸，阿爸，我操呀！阿爸，阿爸，阿爸，毋是插机啊？唔过我做饭嘞。插机有事冇事，你现在请阿婆做的吃饭啊？对你还公公。阿公，我是凤凤，向你保佑阿婆、阿爸、阿哥、老奶身体康健，还有保佑你老阿哥做得更加态度，会腾出赚钱。凤凤，你要做嘛？接下来，老阿婆还有阿爸办理快乐，就唔会再有人欺负安妮嘞。做嘛浪费时间 Q 机啊？假使 Q 机有用嘅话，你就唔要喊迄倒野咧。凤凤，等下高太去交要存钱，等老阿婆离开呀，就无人做得再欺负人，根本唔是 Q 机。公公啊，好嘅老阿婆，凤凤，人家离阵啦，迄无吹去人摕咧。公公啊，对神明做唔得冇礼貌，还应该做好饭，你是神师，唔是你老阿婆听说。是系结格读书，将来将会有出息。好诶，免毛较脏啊，迄倒野根本就无人看会起来。做唔得安样讲，你阿爸就安样咧，你也系安样想，阿婆还有嘛好指望嘅。你头发这么干啊？你吃菜干丢什么干？有没有准备时间？风雨落雨无看到命老多命都伊死过。你有没有出个吃饭啊？阿哥，公公啊，你阿爸都了可以，才会安样啦。有没有好聊的？你根本是全身吃饱了呀！阿哥，阿爸今日故意的啦。再讲还有菜啊。来啦，阿婆去用什么去做？阿公你都是要的，就先吃啦。嘿呀，公公，你先吃啦。买老凤凤，什么几多？你规人就第一号是酒，凤凤老婆，做嘛要推几条肚子？你凭嘛干啊？
公公啊，有没事嘞？公公啊，公公，公公。太保，你给演。收啊收啊！太保，我聽說買嘢鬧邊度嘛？就。哎，好啲啊！太保，我聽說買嘢鬧邊度嘛？不用。吃飯。太保，我聽說買邊度鬧嘢嘛？阿婆，你喺厝邊呢？參加戲班？天白冇去咯，也是8个人，你要疯疯拿的，都是了是都在买东西吃。唔是啦，阿婆。係啊，阿婆，那阿哥做得翻掉的啊？哪练啊？哪练？我用的时间，才唔会磨钱或是。呀，小饼老天天去廿把，有钱去买买，大以后教师啦吼。阿婆，阿爸去讲铁哦。该下做出去。阿哥，阿爸去做事嘞。公公啊，我记得去学校好好读书，将来才会有出息。阿婆，俺要去读书哦。好，请乖吼。哦，你怎么连砖头都推不好了？唔系啦，公头，俺想大家地在砖头做成社交纪念啦。你推一趟才推多少砖头？你连砖头都推不好，你还会重来盖啊？是的啦，公头。你要是连砖头都推不好，我看了干脆别干了。俺做起啦，俺家还手法厉害的。你真的比你儿子还不如了。我要不是啊，看在你儿子帮你顶着，我早就把你换掉了。是的啦，公头，俺听错没生意啦。是的啦，公头。是的啦，公头。对对，阿坤啊，那录音机可以丢了吧？拿来给你听你还写，不然拿来新的来啊。拿什么新的？我们现场就有一位歌王哎，谁需要你的大录音机呀？唱一首来听听嘛。对啊，现场唱一首啊。对啊，唱首歌来听听嘛。我做不了。香哦，害羞哦，还是没有麦克风你不会唱？麦克风简单的。唱一首啦！唱一首，快点！唱嘛。对呀，吃饭唱着歌聊天都不会。闭嘴！现在要吃饭了。阿豪啊，阿豪。妹，你也去做呢？咱迄老爷讲，也七搞我去抽查。你去台北案件，还没有魔法平息，搜查唔得抽叫，
在几点钟那点查当时呐，哎呀，有老娘岁数没加钱，带点没得钱咯。唔是啦，我带个钱有哪用啦？又冇个老人加钱嘞，便宜唔是少啦。我听说要前途创国嘅条路，做国生，再讲啦，阿妹土到台要带。手一手是元手，手一手手把头，手一手。廖公公，唔听讲你要来学校读书吼？你做嘛见田地爱啊？顺路啊，外不卡咩行一只方向啊？跟你就行起家家啊！唔做迄样样，无留同好，好好相处，大家怎会讲远？唔关人家事情啊！你起家行起家家。行做行啊！手手手是元手。手手手手把头，手手手是元手，手手手手把头。廖公公，你做嘛干啊？你天嘛该英雄了，啊，口头硬把没嫌嘛。廖公公，其迄无影事啊！你爱用，冇把个人看唔起眼，人家你做来咪看唔起眼。上条摆，你阿爸到台北出唱片嘅时节，几多人当去躺喺唱在躺喺唱歌，爱。无得讲跳摆嘞，你真人安厉害哦！根本人咩会很多嘢啊！爱叫咪跟阿爸啦，爱唱起来记，本给识，本给带，你看见嘛该英雄。跟你行会下面知道哪有事啊？阿哥，廖公公，你在做戏啊？唔过，阿爸，嘿，你走就走，你差点都要走嘛，走啦！佢听讲你好高见哦。阿哥，你是搭机啊？哥阿爸，走了，全部走，来请我外做。阿哥，阿哥。阿哥，哇！你还会不理解到那样事啊？阿哥，冇起来那么鸟哎。香港下面只行啦，一人还本魔术场啊！我真嘅冇鸟哎，阿哥。劝你按哟，阿妹怎么离开啊？做完你，我按水装人生命啊！就在你给我面，就当水诶！做完行我有人，
俺用好是救阿爸，不是我才讲嘞。怎么要讲啊？邱元英，我阿婆婆老婆，不应看不起。邱元英，哎，你怎么无钱？怎么看唔钱？怎么你要比到唔讲俺两个惩罚？你讲的嘛敢放？阿哥，阿哥，阿爸，唔要咩嘛？阿爸我。阿爸错啦。阿爸免故事会打阿哥，对阿爸无药，迄阿爸丢命也着。阿公妹唔系故意爱按样讲嘅。迄爱无出息，怎么分也着天天爱来失去？真唔系咧，阿爸做迄新冠艰苦，还有阿公妹唔系真的爱老阿爸，阿哥却唔中意阿爸喝酒。阿爸，你莫再喝酒了好冇？阿爸要上过，无迄分也着天天爱来失去，爱酒会，爱酒会。阿爸艰苦嘅时节，连做地乡下唱歌啊，我喜欢听阿爸唱歌。阿爸，你莫再喝酒了好冇？安样阿哥就唔会欠阿爸啦。莫搁喝酒，阿爸，下礼拜唔会搁喝酒。真的吗？讲嘅，唔明白，真嘅唔可以再失去哦。莫搁再失酒，阿爸下个拜就莫搁再失酒。阿哥，阿爸已經講唔可以再失酒誒，唔好再去阿爸嘅好冇？太婆诶，唔記演那邊咯。是哦是哦。你冇演？演唱好啦，我邊有冇？唔使唔使。哦。警察來了！警察來了！做唔得，做唔得，我絕對做唔得，本警察係做這。應該本警察做這，阿婆老婆婆，我兩家散哦。
想要加太多存钱，带阿婆老婆们离开呀！有嘛安样？有嘛安样？有没有做错安样的事情啊？用了。天来过来。阿爸，阿哥转来嘞。一下就做得吃饭了了。阿哥，阿哥。阿哥，你莫再去阿爸的好吗？阿爸佢已經答應我，你下禮拜出門會再說句話。講條阿嫂妹講，阿爸根本呢當上忙做事。唔好再重新記咧。係真嘅，阿爸真係答應我。韓國也有落起來，唔信讓拿俾你睇。阿哥。阿哥，阿爸真叫我答應你，拜託你行開啦，要留人帶誒，阿爸已經答應你誒，阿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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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快傍晚了，怎么还那么热？不是小姐，不是小姐，我来俩上班。阿婆，你先不要急。你说你儿子叫什么名字？还有他为什么来医院看医生？按到6號，佢到工地受傷，聽講本人送到醫院回來。他刚刚已经送去紧急开刀了。啊！阿婆，阿婆，阿婆没事吧？阿婆，阿爸不会有事情吗？我是啊，是谁？阿婆，你还好吧？阿婆。阿妹，你都用没来呢？阿爸，阿豪，冇事就好，冇事就好。冇事啦，醫生講我腳傷到，可能已經好咧。佢護士小姐用講我愛開刀呢。哦，迄安尼啦，迄專隻拄着人跌下來，應該都唔插救佢。
听讲东岩村哦。哎呦，无事就好，伊无事就好啦。没事啦，没事，没事。你头要做乜㗎？阿爸分享的无？以前就讲过了，阿爸去叫我冇事情啊。若真个动静，阿妹无爱用嘞。迄个阿爸妹，冇爱乱想啊！阿爸压下，摕去洗毛啊！迄个阿爸尸体嘞，分享的。阿爸唔会尸体，唔会乱想啊！真的吗？那我们怎么办？都没有钱赚。好好，别紧张，我跟钟明讲好了，你们去那边好不好？其他的工地。工地啊，你来冲乜街呀？来做事啊！你的脚都这样了，还来做乜街小？那正经冇问题啦，你看下你安用啊，还做得行做得少啊。我坦白跟你说，你现在只会拖累别人。拜托你啊，工头，你点啊有来毛的爱学，俺冇洗做，俺个来毛的，叫佢死嘛街咯。这我也没办法啦。等一下县政府的人要来，我很忙啦，你不要吵我好不好啦？哎呦，工头啊，拜托你啊，拜托你啊，少给俺过去啦。我真的等一下有很多事情要处理，我拜托你不要烦我，赶快回去把脚养伤养好了再说。你赶快回去，我真的很忙啦。拜托你啦，工头。我拜托你好不好？先把脚养好啦。唔好安用。做啲本人協批你講啲咗些嘛？我不是早就跟你说过了，等你爸脚好了再说啊。本人較少嘅錢咩冇相關啊，做本人做到阿爸嘅叫好嘅就好咧。那是别人的工地，我怎么介绍小孩子去呢？拜託啊，條家，有冇卡證明東西好錢？有冇當面承做？唔通我會俾你打麻煩啊？真的不行啦！拜託啊，條家，拜託啦，拜託啦，條家，拜託啦，拜託啊，條家，條家，拜託，拜託，拜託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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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小哥，哎，有什么事吗？请问一下，你那边有签名冇？是你要找工作？那当有你咯，马上就做得做哦。你脚都这样，没办法工作了。我们这里不缺人。拜托了，马上就做得做。你去别的地方找，我们这里不缺人。
是的，对吧？对吧？今天要为大家介绍的这一位呢，是刚发唱片的新人歌手，将为大家带来非常多好听的歌曲。让我们用最热情的掌声来欢迎陆豪。喂，我拖钱了，你批个地方啊？大概啊，我讲哦，我本钱去批个地方啊？啱係啊，免嘛个，掉嘅，掉。凡事爱又难行，世界多了酒。朋友嘞，拜托啊，这个，我这条路走啊。拜托啊，这个，我这条路走啊。我顶头发认真走，不管乜个条路我都肯走。我走唔得冇条路啦，哎呦妈呀，爱死了你了。拜托帮我条路走啊！莫来啊！我好想走路，我以前走路，这么干嘛用？你先帮患者癌症止痛剂。奶奶啊，你知不知道患者原来就有糖尿病？嘛该糖尿病。根据医院检查的结果，患者原来就有糖尿病，所以他的伤口不容易愈合啊。加上他又有喝酒，所以现在情况更糟糕啊。而且他又没有好好照顾自己的伤口，现在伤口很明显的恶化了。该用的不养出我。奶奶，你放心，待会儿我会先帮他做清创，但是伤口能不能痊愈，我不能做保证啊。如果伤口继续恶化下去，可能就要截肢。用慢做。截肢就是先锯掉小腿，如果伤口继续往上恶化，可能我们就要锯掉整条腿。奶奶啊，好好照顾一下他啊！痛的给的，好有痛的给的，我冇事，我有伤的不给的。芳芳，我顾唔到咧。你哪个听还没有做嘛噶？阿哥，那夜用阿婆本来给钱，做得帮阿爸去帮伊送款。阿爸嘅事情哦，唔是事哦，阿哥会想办法，你就好好读书就好了。
不过阿哥，俺不跳，就无法赚钱的啊。我会想办法，唔是说啊。盖掉啊！阿爸，凤凤，救命咯！救命啦！老囡仔，凤阿婆，听讲婆婆阿爸跌到河巴去了，婆婆没事吧？有人们了。凤凤姐，先生，我来用哎。患者的左脚已经顺利截肢了，后续的复原应该没有问题啊。阿爸，你叫我记贴啊！等一下患者醒来，可能一时没办法接受这个事实，你们做家属的要好好陪他，多跟他沟通。奶奶，你不要哭了，好好照顾一下奶奶啊。阿婆啊，要冷清的哦。阿婆啊。娘来这个，娘来谁讲我是？娘来这个，我可怜个个救个嘛来救。医生哦，我可怜啊！我个救个嘛被害掉了，我个救了。做嘛无等啊？阿哥答应过，总有一日，听说要答应阿婆离开呀。做嘛无等阿哥答应离开呀？阿哥做事唔免因正伊受苦，因妈该做唔是事。阿哥要想办法3万赚钱。叔父，你要做嘛？接下來，阿婆還有阿爸辦理開呀，就唔會再有人欺負俺哋咧。做嘛浪費時間 QK 啊？假使 QK 有用嘅話，俺哋就唔要行去多呀咧。鳳鳳，等下個太去搞要賺錢，等下阿婆離開呀，就冇人做得再欺負人，根本唔是 QK。做嘛我愛你，做嘛我愛你，做嘛我愛你啦！
凤凰大人都叫，阿婆要大人都叫，总嘛无叫，总嘛都无在咧谈啊。明明迄眼无叫，迄眼无相信，迄眼无人保佑，总嘛无讲清楚啊，无相信可以迄眼啊。迄眼老兄上大，咱阿爸现在含仔款无做事，全部都迄眼，你敢无讲清楚啊？你讲清楚啊！你还笑，你敢会笑得出来喏？拢要钱，俺拿走，俺拢要钱，俺拿走，俺拢要钱，俺拿走。阿爸，人家还讲过，你下一摆真叫我再喝酒哦。唔好搁喝酒嘞！阿爸下一摆酒唔好搁喝酒嘞。阿哥，阿爸已经讲，唔好再喝酒诶，唔好再欠阿爸的好无？你全部都係阿爸嘅唔錯，你既然阿爸一直管嘢未，冇睇你嘅家庭，怪人嘅條路唔順，怪天公怎麼解冇嘅本愛經費，怪東怪西，就唔是怪自家，怪自家表唔聽過去嘅風聲，怎麼變成也未本嘅離開？
怎么条路唔顺，怎么永远多遗憾，甚至不赢着下面子，那全部都爱怪阿爸。阿爸，都你阿开始，阿爸唔爱个是少嘞，阿爸要认真做事，上行大拼，唔要分赢着下面子。头摆，唔去希望嘅就是全家人坐下来共下吃饭。阿哥啊答应，下一摆阿哥带你都会来阿婆同阿爸停共下吃饭。下一摆阿哥真唔会本阿爸应该。阿爸咪讲，佢答应讲会3万做事，等下你赚钱嘞，就答应来阿婆共下办离开呀。阿爸老爱就答应嘞。爸，吃饭了。婆婆，吃饭了哦。好。笑一笑，笑海头。时间改一切，就为了你，免得爱什么个小屁友。烦恼小里这就一，缘分随风一游。世上千般苦，世间莫挑夫。凡事爱有耐心，时间到了就会转变。叫一摆，拍死机，笑一摆，怕莫嘛会变无。笑一笑，失眠笑，笑一笑，笑拍跳，笑一笑，失眠笑，笑一笑，笑拍跳。时间的一切就会落去，变得会笑么个笑屁。